急诊科是离死神最近的地方，而我是唯一能看见死神脚步的医生。我操！我就说嘛，被绿六差点被开除，运气都背成这样了，金手指凭啥找上我？已绑定最强规培生系统。筒子，宿主每拯救一个濒死病人，就能获得经验碎片及其10个后医术升级。若2年内医术未达到主任医师级，则规培期无限顺延，永不结业。2年？你让我达到临床最高级别医师的水平，这可是正常人20年才能走完的路，你玩我呢？已向宿主发放死亡倒计时功能。我靠，金手指真来了！怎么回事？我没眼红吧？死亡倒计时2个多小时。没事儿，就是急性肠胃炎，吃点药就好。他都快死了，还急性肠胃炎。王建军，你这医术以前一流的吧？陆渊，你已经被停诊了，还在这干嘛？赶紧回去！哟，陆渊，白大褂都脱了还往前凑呢，一个处分不够，想再背一个？李教授也是瞎了眼了，关门弟子收了你这个废物。还好我及时止损，选了周少，没跟你这个没前途的穷逼在一起，还想跟周少抢进修名额，这下好了吧？被停诊了。笑吧笑吧，等我把人救回来，看你们还怎么嘚瑟。大哥，现在感觉怎么样？不怎么疼了。病历上写的是陈欧英活跃，现在已经听不见了。不疼了，病人很可能是腹主动脉瘤。王老师，我怀疑3床的病人是腹主动脉瘤，需要做个 CT。陆渊，我在临床干了15年，你说我诊错了？你是老师还是我是老师？哼！处分单还没捂热乎呢，就敢质疑主治了，你配？靠！王建军不信，上午他自己开单，诊断错了就是过度医疗，我负全责。但时间越来越少了，送赌一把，大不了回家开滴滴。你的病不像是肠胃炎，还需要做个 CT。好了，听稿做完了。王老师，我就说他私自给病人开检查单了。胆子挺大，越过主治开检查单，你是想我也被处分？还想不想干了？不想干就赶紧滚！我靠，周远这孙子是真狠！走，自己去领处分。陆远，谁让你自己作死？这家医院你是彻底待不下去了。王老师，他真的有病！什么？不是腹主动脉瘤？病人有什么病？我看是你有病，你就不能跟周远好好学学？人家怎么就家世好、能力强又服管？肠梗阻不像，消化道穿孔不像，急性胰腺炎不像。陆渊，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我说话？病人肠胃炎疑似好转。等等，如果是病变部位的神经坏死，感觉不到痛了呢？我今天是管不了你了，你自己去找杜主任。夹层是肠系膜上动脉夹层，肠子已经坏死了。哈哈哈哈哈哈 ！SMA 夹层，全国每年这个病例加起来不超过200例。你一个规培生不做 CT 血管造影，只看一张平扫 CT 就敢说这是 SMA 夹层？主任，大晚上吵什么？我在办公室都听到了。杜主任，
我这规培生不听话，正教训他呢。杜主任，这个病人有 SMA 夹层。杜主任，我看了，那多半是个唯一的，病人就是急性肠胃炎。马上叫血管科会诊，准备手术。还好发现的早，手术很成功。谢谢医生，谢谢医生。没事没事，去 ICU 看看他吧。你叫什么名字？陆渊。陆渊，我记住了。陆渊，你越级了，你眼里还有没有上级？那个，王老师，写3000字检讨交给我。获得急诊经验碎片乘1，集满10个医术将升级成住院医师级别哦。Yes， 还好读对了。陆源，你今天诊出一个 SMA 夹层，杜主任记住你了，是不是觉得自己翻身了？哼，1个月后的临床技能竞赛可没有第2个张大强了，赢下竞赛拿到省医院进修名额的只能是我。周远，你也在场，你诊出什么了？哦。该不会是不想诊吧？你周少跟他置什么气？你看看他浑身上下哪点值得较真啊？一身穷酸样，也就是我当初眼瞎，现在谁还会要你啊？谁说他没人要？我操！这不是高中的白富美校花沈云吗？听说她爸还是首富，现在居然挽着我，让高中那群屌丝知道了，不得笑死我！陆渊，这你花钱请来的吧？你花钱请个这样的给我看看。你，沈云，大半夜的，你怎么上医院了？我弟刚刚打游戏起着急了，差点晕了，我担心带他来看看。护士说来这儿找医生。他一个收红包被停诊的规培生怎么给你看啊？走吧，你弟弟在哪儿呢？快上啊，快上啊，退水晶了！倒计时只剩15分钟了。别打了，天天打游戏打到半夜，还差这会儿吗？熬夜、肥胖、流汗。作死！没什么大事儿，就是起身太快，血压没上来，休息会儿就好了。姐，我就说我没事吧，耽误我打游戏。谢谢啊，那我们就先走了。好，陆源，下次见。不能走，你弟弟快死了。你谁呀？张嘴就说我死，神经病吧？陆源，你看出什么了？沈浩已经出现了猝死的前兆，必须马上急救。陆源，你真当自己是神医了？张口就来！我刚刚仔细给他查过身体了，我不可能诊错。沈浩现在健康的不得了，等你意识到诊错就没时间了。跟我去诊室。谁要去啊？我根本就没病。姐，我们走。沈浩，听陆渊的话去看看吧。姐，你这同学都被停诊了，肯定是医术不精，你还信他？你再撺掇我姐，信不信我投诉你？猝死，下一秒就倒的人还能站这儿骂人，我居然把这种人视作我的威胁。你把这个嚼碎，这个舌下含着。医生呢？医生，我要投诉他！有像他这样往没病的人嘴里塞药的吗？现在这医生哦，没病都要给你看出病来。就是啊，这小伙子健健康康的，还敢直接把药往嘴里塞，一定要把这个无良医生给曝光。陆渊，
这次看谁还能保。都让开，他马上要不行了。陆渊，你今晚到底要做什么？烦了，真的是烦了！你给我滚！现在就滚出急诊科！救命！陆渊，这是谁医啊？我得发到网上去！快送进急救室！手术很成功，谢谢医生。拯救濒死病人成功，获得急诊经验碎片乘1。一晚上2个碎片，照这速度，5天就升住院医了。陆渊，多亏了你，要不是你，沈浩就……嗨，没事，你弟弟出来了，走吧，咱们一起送他去 ICU。这小子运气太好了，一晚上救了2个病人，听诊这事儿估计悬了。私收红包那件事白谋划这么久了，周少他该不会真是神医吧？不可能，他就是运气好了点。下个月的临床技能竞赛，我会彻底把他踩在脚下。没想到这么快就小火了一把，果然实力是藏不住的。托你的福，医院现在都火了一把，停诊撤销了，收红包那件事儿，医务科打算重新调查。谢谢杜主任，别高兴得太早。下个月临床技能竞赛，你得替急诊科拿到第1，保证完成任务。那个好像是在网上火了的急诊科医生，要不要上去结交一下？别去，他跟周少不对付。1个月10个濒死病人，10个碎片全拿到了。医术升级成功，解锁新功能，病情关键词提示：住院医师击打规培升级，这不等于满级耗尽新手村吗？等会儿看我怎么碾压你！不愧是院花啊，和周少站一块儿就是般配。周少有钱，医术又高，当然更配院花。某些人拍马都追不上。哇，极品啊！陆渊，那天晚上让你给我打电话，你怎么不打？你这是演的哪出？上次救了我弟，连顿饭都不让我请。今天我正好有采访任务，顺便给你撑场面。比赛好好表现，我还等着报道你呢。抢了陆渊这个穷逼有什么好得意的？他连周少的脚趾头都够不上。考官我都打点过，所有测试项目都练了半个月，陆渊今天输定了。好，各个科室的人都已经到齐，本届临床技能竞赛正式开始。第一个项目，外科缝合。怎么这么快？远哥太速度了，今天这第1肯定是他的。医术等级升级后，各方面水平都有所进步，尤其是缝合技术，肉眼可见的成长。这把稳。陆渊虽然只比周远慢了1秒，但缝出来的那排针脚却比他整齐得多。陆渊应该会赢吧？第一轮缝合，第1名周远。每一项都比周远好，只在时间上比他慢1秒，总分却比他低。这评分，有人动了手脚。今天这第1名只会是我的。心肺复苏与电除颤。第1名周远。接下来气管插管。第1名周远。不管我做的多好，第1都是他。看来这评审席上有不少人姓周。我怎么觉得每个项目都是陆渊做的更好呢？
你一个门外汉懂些什么？拍好照片就行了。最后一个项目，模拟问诊，由医院志愿者扮演病人，参赛选手进行病史采集和初步诊断，抽签决定配对。今天这第一名只会是我的。最后一个项目，不出意外，我就是第一。以前在学校都是第一又如何？进了社会，你只会彻底被我踩在脚下。然然，你在这儿等妈妈一会儿，工作结束咱们就可以回家了。医生，我肚子疼了好几天了。在变大？什么在变大？肿瘤、血肿还是器官？是脑袋里的颅内恶性肿瘤？还是肾上系统的神经母细胞瘤？或者是先天性心肌肥大？医生，医生，医生，你不看了？他在干嘛？这是期考了。陆渊，你的病人在那边。疯了，他彻底疯了，当着全院的面，连自己的病人都分不清。这个第一，我拿定。得亏我把他给甩了，不然现在连我都要被跟着笑话。陆渊，他这是怎么了？小朋友，你经常头疼吗？有时候疼，大多数都是闷闷的。来，盯着叔叔的手指。你看东西的时候会不会觉得很模糊，看不清？有时候会，妈妈说我肯定是手机玩多了。头疼，视力下降，8小时的倒计时，他的脑子里有东西在变大，可能是肿瘤。医生，我女儿是有什么问题吗？老师，我诊出来了，她的病是肠系膜海绵状淋巴管瘤。此轮模拟问诊，第一名是……等等，这个女孩脑子里有东西，需要立刻做 CT。陆渊，你是不是竞赛压力太大了？人家小姑娘活蹦乱跳的，你张嘴就说人家脑子里有东西。就是，你以为你的眼睛是 CT 啊？然然好好的，你为什么咒他？我们医院什么时候有这样的医生了？简直是没有医德！谁的人？院长，这就是诊出 SMI 夹层的那个规培生。陆源，你为什么觉得这孩子脑子里有问题？说清楚。他事物重影，太阳穴自发性不适，是颅内压增高的早期表现。陆渊，你看两眼问两句就敢说人家脑子里有东西，你把我们都当傻子？为了出风头，什么话都敢说。就是，要是能肉眼看出来，还要放射科干嘛？哈哈哈哈！我们各科领导都在这儿，你是说他们都没看出的病被你看出来了？做 CT 吧，费用我来出。哼，陆渊，我就不信你还能好运第3次。我看这小女孩就是什么病都没有，过度医疗可是要背处分的。就是，浪费医疗资源就算了，还耽误这么多院领导的时间。陆渊，这次可不是停诊这么简单，我一定要把你赶出医院。脑肿瘤，需要立刻手术。什么？
怎么可能？立刻安排绿色通道，紧急手术。谢谢你，谢谢你救了我女儿。这是我该做的，快送你女儿去手术吧。真的有肿瘤，真的让陆轩说对了，他怎么会变得这么厉害？那么多主任和院长都没看出来的病，他竟然看出来了。陆渊，做得不错。你这实力才该拿第一。本届临床技能竞赛经过综合评估，专业能力一得一封，危急处置。第一名是陆渊。凭什么？我各项分数都是第一。前面的小测都只是基础，能否救得了病人才是检验医术的标准。等会儿请你吃饭庆祝。拯救濒死病人成功，获得急诊经验碎片乘以1，集到20个医术将升级成主治医师级别哦。陆医生，冉冉多亏了你啊！我就是个俗人，感谢的话不会说，但名下有80多套房子，20辆车，你随便挑，喜欢什么我送你什么。我靠，发达了！陈先生，我是医生，这是我该做的。冉冉能恢复健康，就是最好的礼物了。那房和车你都不要，使用权你总不能拒绝，随便住随便开，烦了找我换。陆渊，我们没完。陆哥，感谢你的救命之恩，没有你，我就死在那天晚上了。这手链，你竟然还戴着！陆渊，你有礼物送给我吗？祝你生日快乐！我还当是什么呢？原来就是条不值钱的手链啊！陆渊，你一个孤儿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就算了，怎么连礼物都不舍得送好点的？是挺好看的，我就一直戴着了。哦，姐，我就说你怎么总戴着这根手链呢？原来是陆哥送的。不会吧，我这么有魅力吗？校花那时候就暗恋我。我那是……我跟你说，陆哥，我姐这人吧，报社首席记者，万山集团千金，长得也跟天仙似的，实际上一次正经恋爱都没谈过。沈浩，这么多吃的还堵不住你的嘴。陆哥，你要是跟我姐好了，我爸妈下周从国外回来得乐死。快吃。爸，把我安排进省医院。周少，你把我也安排进去呗。你不过是我采陆渊的工具，现在没用了，还敢让我安排？陆医生，程总不知道您想开哪辆车上班，所以都为您准备了。我能都要吗？陆哥，以前是我鬼迷心窍，我知道错了，我们复合吧。变脸挺快啊，柳岩。你当初甩掉的不是我这个穷鬼，是你这辈子唯一一次改命的机会。现在，你没资格。这就是省医院，全国排名前10的医院。我要在这里成为新的传奇。陆渊，你就是网上救送死病人那个陆渊，我看过你的视频，太牛了！我真是太幸运了，和陆神一组。让开。他叫韩直，听说我们的教材都是他爷爷编的。直播毕业，刚从哈佛回来，全员都等着他上主刀台。医学世家，哈佛海归，
那就看看是我这个野路子先上厨刀，还是你这个天之骄子先破记录。都到齐了吧？我姓吴，省医院急诊外科主任。周远，你来这干嘛？怎么，省医院只有你能来，我不能来？咱俩的事儿没完。好了，都认识完了，干活吧。陆渊 ，SMA 夹层猝死，脑肿瘤，1个月，3个易错病，是靠运气还是真有东西？医生，快帮我缝下手指，我还得赶回去上工。供血是哪里供血不足？你们谁去？就是普通外伤，缝合包扎就好。周远拿材料，帮忙打麻药，陆源清理。哦。你在工地平时没有觉得心慌、胸闷、喘不上气？偶尔有那么1、2次嘛，但都是累的，歇会儿就好了。心脏供血不足，他只需要缝针。你的心脏有问题，得立刻做心电图。医生，我就缝个手指，跟心脏有什么关系？你们想赚我检查费，起码找个好点的理由吧。陆渊，手指受伤你给人查心脏，你以为这是市医院还有人护着你呢？过度医疗没跑。吴老师，病人的生命体征正常，没有任何需要做心电图的临床指征。就是，你们别给我乱检查，我没钱。陆渊，检查可以开，但你要负责，我负全责。等你倒下的时候再抢救，就来不及了。我靠，陆渊来了省医院都他妈有人护着，他走了什么狗屎运？反正比你讨喜。这心电图不是正常的吗？陆渊，你过度医疗上瘾了是吧？市医院的时候就差点挨处分，来了省医还死性不改。看来他诊出那些病真是运气。我就说我没病，非让我查。我女儿下学期的学费还没攒够，这200块你赔我。有人真要背处分喽，才入职就要被开了。静态心电图正常，因为心脏安静的时候藏得住，但一运动，负荷加重，问题就藏不住了。再加一个运动后心电图，那样才能看出对比。还做？你到底要我花多少钱才甘心？一句话，我要在工地多扛3天的水泥。陆渊，够了！你现在最该做的是回学校重修。你现在去爬几层楼梯，我再给你做一次心电图，检查费、误工费我来出。我知道你担心女儿的学费，但你要是出了意外，女儿就彻底没人管了。陆渊，这次你要是还错了，就真要拜拜了。真的有问题，再不干预，心脏就要停跳了。陆渊，你的临床嗅觉确实敏锐。谢谢医生，谢谢医生救我命。陆神，你也太帅了！第一次有人比我先诊出病情，又让他诊出来了。靠！拯救濒死病人成功。缝个手指都能看出心脏有问题，陆神，这下你要在全院出名了。你找我什么事儿啊？这么急啊？我爸妈刚回国就催我去相亲，我没办法，就说你是我男朋友，我们很恩爱。你能不能陪我回趟家应付他们？怎么不行？太行了！演什么？直接假戏真做。好，
有什么我该注意的吗？他们知道我和你在一起后，变成了我俩的 CP 粉，你得配合我发糖啊！陆医生，欢迎造访。腰好软。爆了爆了！这两人实在是太配了。太好，陆哥真成我姐夫了。小陆，上次救了浩浩，阿姨在国外也没来得及好好谢你。今天第一次相门，阿姨准备了一点小石头。我靠，祖母绿！爸准备的不多，万山集团5%的股份，婚后生效，结婚之后整个集团都可以给你。叔叔阿姨，这字我不能签。我喜欢沈银，不是因为她是谁的女儿，这些东西我可以自己赚。这小子有骨气。甜啊，我磕的 CP 太甜了，可惜啊，我还没看够。别担心，我已经把庄园里的房间全锁起来了，今晚女婿只能和云云睡。肯定是我爸妈把房间锁上了，你今晚先和我睡吧。哦，好，我打第一通就行。我先去洗澡。色即是空即是色。你看什么呢？没看。沈万山，睡觉你都查岗，上来吧。我靠，今晚要睡在一张床上了。睡一起了！女婿，亲一个，亲一个。你头发还没干。什么？连环车祸有大批伤员，我马上到。城北高速口直播来了。走吧，我们也去看看直播。各位观众晚上好，我是记者沈云，现在位于东环高速出口连环车祸救援现场，省医院急诊科团队已全员抵达，正在展开紧急抢救。韩职陆渊负责 A 区重伤，周远芳芳 B 区轻伤分解。跟得上就跟。陆源，我倒要看看你这种野路子和标准的天才子弟生会被怎么狠狠打脸。韩直，这个伤员血压一直在掉。老公，你快醒醒啊！伤口太大，失血太多，需要现场缝合。
这个流血量怎么可能短时间就要命？难道真正致命的出血点不是这？这道伤口的下方是皮和肝，同等程度下，只有肝破裂才能在几分钟内要命。不能缝合，它不是外部伤口出血，是肝破裂了，需要马上开腹止血。我在哈佛受过最顶级的急诊外科训练，你觉得我会分不清体外伤口和体内伤口？你别捣乱了！大医生说要缝伤口，你让他缝啊！哎呀，缝什么缝？怎么不信我女婿呢？老沈，你想想办法呀！陆渊，你什么学历？人家韩志什么学历？没有任何影像学证据，你凭什么开腹？家属你别急，陆医生很厉害。厉害什么厉害？我们科室被他连累的收到病人好几次投诉，现在可不是过度治疗的事儿了。你要是乱诊断，病人会死的。不是动我老公！我是在救你老公。吴主任 ，A 区那边需要您去看看。怎么回事？腹部开放性伤口，大量失血，我准备缝合。陆渊拦住我，判断是肝右叶破裂，要求开腹探查。外部伤口虽长，但不会让血压这么低，确实有内出血。你是谁？急诊科主任。吴老师，我请求在现场做剖腹止血，不然不等送到手术室，他就没了。就算是内出血，你就那么确定是肝破裂？如果是皮呢？你没做检查，在这种环境下开刀，负得起这个责吗？就是皮破裂，根本不用现场开腹。如果现在不动手，连负责的机会都没有。吴主任，伤者的血压又降了，医生，快给个解决方案啊！圆圆，让小陆开刀。如果伤者有任何问题，我沈万山全权负责。开刀，有问题万山集团全权负责。我沈万山全权负责。老沈，小陆要是错了怎么办？这可是直播，要是出了事，他的职业生涯就全毁了，万山集团也会受到影响的。他到现在没一次是错的，女儿信他，我们也得信他。被开腹包，吴老师，彻底完了。真的是肝破裂。血压稳住了，谢谢医生。赶紧送回医院。果断、精准、手稳，这才是急诊医生。救命！我已经粉上这个医生了。不愧是我女婿。谢谢医生。陆神，你火了！直播在线观看人数破了80万，网上全是你的切片。别叫我，我现在只想睡3天。从今天起，你的职称调整为住院医师，破格晋升，手续我来办。吴老师，我才规培2个月，规矩是给普通人的，你不是。听见没？你不是普通人，陆哥，你听见没？高架桥拯救濒死病人8位，集满急诊经验碎片乘8，医术以升至主治医师级，奖励病情关键部位提示。Yes。谢谢医生。你这个同期叫什么名字？陆渊。是个好苗子。爷爷，我会赢的。
韩直，陆渊又出风头了，又是直播救人，又是吴平当场提住院生，你能忍？你想说什么？你医术比他强，学历比他高，凭什么他每次都踩你头上？我们联手让他从省医院滚蛋！我要赢他，在手术台上赢。你那些见不得人的手段，别找我。装什么清高？怎么了？没啥大事儿，就烧了10多天。还没啥大事儿呢。队长说你今天训练差点晕过去。吴主任，39.1摄氏度。吴主任，发热待罚，开常规检查，安排输液就行。陆渊，看看这个病人。免疫，发烧不该是肺有问题吗？跟免疫有什么关系？心肺正常，淋巴正常，那免疫系统到底在哪出了问题？筒子啊筒子，你就不能多点提示吗？你这让我怎么把人留下来？陆渊，这次我完全是按照教科书处理的，不可能有一丁点错。吴主任，我建议查查免疫相关的指标。免疫？陆渊，你疯了！人家是发烧，跟免疫零个关系。再说了，人消防员一身腱子肉，像免疫有问题的？发烧查免疫，这不合逻辑。就是，上次缝手指检查心脏，你起码有个理由。这次理由呢？你觉得他有问题？对。好，开。免疫检查数值只是有些偏低，但都在正常范围内，烧也退了，病人就是普通肺炎，输完液就能回家。陆渊，这次是我对了。陆渊啊，陆渊，你那双眼睛终于不好使了。医生，我都听到了，可以走了吧？不能走，还要再观察1天，明天再查一次免疫指标。不是说了没问题吗？为什么还要查？明天查完再说。还查？我多待1天，队里少一个人出勤，你们一句话我就得多躺1天，总得给个说得过去的理由吧？理由？我能怎么说？难道我要说你45个小时后就会死？别说了，听医生的。医生，如果明天还没事儿，连着2次白折腾，一定停工。明天再看。指标正常，体温正常，教科书上找不到留院的理由。他就是死鸭子嘴硬，怕承认自己看走眼呗。要是再查不出什么来，就真的没理由留了。我这刚升的住院医，不会就要被撸了吧？不是吧，韩直？你还真信了？那信你？行，我今天也不走了，我倒要亲药看他怎么收场。医生，他又烧起来了，身上还起了疹子。肺炎治疗中的病人反复发烧出疹子很正常。不对，他这么认真，肯定有问题。到底是什么问题呢？免疫真的有问题，铁蛋白一夜涨了8倍。什么？又对了，你是怎么知道的？这一切只有一个，这一次我一定要比他先找到病因。是成人 Still 病，免疫紊乱引发的全身炎症。我又慢了一步。医生，这是什么病？你免疫系统出了问题，就是身体自己打自己。那严重吗？用了激素应该能控制。医生，对不起啊，我昨天……不用道歉，换我也急。别愣着，去开药。下次我会比你快。行，我等着。诊得漂亮。不过他所有指标都指向肺炎，你是怎么往免疫上想的？完了！我总不能说系统告诉我的吧？
70个小时，倒计时没有消失，他不是 Steel 病。怎么流鼻血了？不对，凝血全线崩了。激素用了，血象反而崩了。陆渊，你的 Steel 病怎么越治越重啊？该不会从一开始你就诊错了吧？闭嘴，在病人面前瞎说什么？医生，到底怎么回事啊？激素用了 ，Steel 病怎么会控制不住？Steel 病只是有瘾的。爷爷，韩院士，您怎么来了？免疫指标是谁坚持查的？陆渊，我带的住院医。陆渊，高架桥开腹那个。Steel 病再怎么加重，也不会走到凝血崩盘。这个病例很难。Steel 病只是导火索，它点燃了一个更凶的免疫系统疾病。免疫系统暴走了，现在在吃自己的血细胞。顾川，叫血液科，现在。确诊了视觉细胞综合征，陆渊的判断完全正确。这么罕见的病，连我爷爷都没把握，他居然诊出来了。什么综合征？这病严重吗？确诊了就不可怕。接下来你的方案我来出。谢谢医生。还有陆医生，你救了我2次。没事，都是我应该做的。Steel 病是你坚持查免疫发现的，血象崩了，你率先看出是失血细胞综合征，你每一步都走在病情前面。下个月有个全国疑难病例研讨会，去参加吧。我怎么没信心？有，谢谢韩院士。拯救濒死病人成功，获得急诊碎片成衣。反正医术早生主治了，我怕个屁！好好表现，别给我丢脸。太牛逼了也不行啊，这病例简直补到厌倦。还在忙？你怎么来了？我妈说你最近天天值夜班，该补，让给你送温暖来了。替我谢谢阿姨。果然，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亲。我现在陆完美，我要回去交差了。啊！要不我回家了。哎，还想问问他要不要跟我假戏真做，慢慢来吧。这次你是靠我进来的，下次你得自己走进来。沈云、沈叔叔，你们怎么来了？报道啊！这种专业会议，我们电视台肯定要跟的。我猜你肯定会参加，就来亲眼看看我女婿有多厉害。爸，赶紧回座位去。各位，欢迎参加第7届全国疑难病例研讨会。院长，那谁呀？这么年轻就来参加全国会？韩院士的孙子，哈佛回来的。这一位嘛，北京挺硬。我听说省医院有个规培生叫陆渊，挺厉害的，连韩院士没诊出来的病都给诊出来了。不会就是他吧？规培生多大本事你还不知道？
这么假的小道消息你也信？今天的第一个疑难病是本院近期收治的越野跑运动员多器官衰竭入院，所有检查均无明显异常。全都没问题，这让人怎么诊？自身免疫查了吗？做了，没问题。什么？小年轻，病人肯定是在林区接触了毒素吧？没问题。这怎么可能？这个病例确实棘手，连市医院的院长都束手无策。黑浆，看来是样种病。你有想法了？韩院士，我怀疑是样虫病。你是说省医院漏诊了一个小小的样虫病？就是，乱说什么呢？第4张图片，病人腋下有一小块胶痂。胶痂，这不全是皮疹吗？陆院，照片跟面对面问诊肯定有误差，你没看走眼吧？绝对没有。你说什么胶痂？这分明就是磨破的疹子。省医院的皮肤科和感染科都看过了，难道全院专家，再加上这一屋子的名医，都不如你一个小年轻？浑身全是皮疹，就是山里蚊虫咬的。对呀，省医院可是全国前10的医院，怎么可能漏诊这种病？我看他像是高架桥上诊出肝破裂的那个规培生啊，他说的该不会是对的吧？是不是样虫病？打电话给病房，让值班医生检查一下就知道了。你少在这儿乱引导，耽误病人时间了。我们继续讨论。一群名医，连我20多岁的女婿都比不过，等会儿排队打脸吧。爸，你别乱说。立刻去给2床翻身，找他身上有没有胶痂。院长，韩院士都信他，这小子不会深藏不露。怎么可能？就是韩院士年纪大了，老糊涂了。落枕本来就烦，还要听这毛头小子乱说。李院长，怎么了？您最近脖子疼吗？这2天落枕了。您可能有颈动脉夹层，不能再敲了，会加重的。我敲2下脖子就是夹层？你不如说我吸了口冷气是气胸，眨了下眼是面瘫。你谁呀？这么嚣张？我没别的意思，要不我先给您做下简单的体检，排除一下风险。明启，让他查个体耽误不了几分钟。查查吧。我女婿医术很好的，对，你应该听过他的名字，他就是陆，背景不小啊，这么多人护着，难怪沈总今天来参会了，原来是给女婿站台来了。李院长，样虫病结果应该快出来了，您等结果出来再拒绝也不迟。结果出来了，你们都好好听听。韩院士，找到胶痂了，2床就是样虫病。还真是样虫病啊！也对，胶痂一般都藏得很隐蔽，急诊科这么忙，漏诊了也正常。这小伙子该不会真是直播的那个陆渊吧？我说什么来着？我女婿就没错过，现在你们信了吧？李院长，我得马上帮你看看。哼，你们还真信2床是样虫病？可笑！这明显是看今天业界的人多，借我们给首富女婿造势来了。2床不管是什么病，都得给他按上样虫病的名头。对呀，对。我看院长说的对，怕是连韩院士都被他们给收买了。
这小子把他的脸给记住，不能让他去医院害人。我们医学界不是你们有钱人拿来镀金的地方。就是太过分了！安静，都坐下。李院长，您快没时间了。哼，还在这儿乱诊，滚出去！滚出去！院长，院长，院长，你怎么了？都让开，让我女婿救人！快送影像科，要赶紧造影做手术。命保住了，但右边身子中风。如果再早点，陆院让他当场查体的时候，如果李院长没拒绝，也许还能赶上。我说了，我女婿不会出错吧？非不听，还全国各地的专家呢。结果呢？知道吗？就是这个小伙子诊出来了高架桥肝破裂、消防员视细胞综合征。你们还觉得我韩某人被收买了吗？我没记错，他就是那个陆渊。陆医生，对不起，您在会上指出院长是颈动脉夹层的时候，我不仅不信，还带头起哄反驳，我差点害死院长。对不起。我靠！全国顶尖的主任们现在全在这儿给我鞠躬，这比升主师还他妈爽啊！陆医生，我手上有个病例，您能不能帮忙看一眼？我也有个。你看这架势，你要不抓紧，过2天追他的专家女儿能从省医院排到咱家门口。赵叔叔，我爸怎么样了？你爸爸在病房，跟我走。爸，你怎么样了？小子，你是难得一遇的好苗子，要不是遇到你，我就死定了。李院长，我是医生，救您是我应该做的。好，我现在中风了，也没法工作了。你来市人民医院，所有资源人脉随你挑。李院长，陆渊是我的人，您这当着我的面挖墙脚，不太合适吧？陆渊是我亲自选进全国医难会的，要说关门弟子，恐怕还轮不到你。你们2个匹夫，我都在鬼门关走一遭了，还和我抢？行，我抢不过你们，但我有3个女儿。小陆，你看上哪个了？一个比一个好看，选哪个呢？一个比一个好看，选哪个呢？不，李院长，我有喜欢的人了。李院长，你这就不厚道了吧？我的女婿也要抢。可惜了，陆医生，你女朋友真漂亮。算了，女婿当不成，该表示的还是得表示。这次全国会表现突出的，本来就有奖金，我个人再追加50万，发给陆渊。这个可以，谢谢李院长。我是说，谢谢李院长的肯定。小子，以后想来市人民医院，随时给我打电话。好。那我们先走了，你继续参加会议。好好干。拯救濒死病人成功，获得急诊碎片乘2。
7月份有个国际会议，不过职称要主治以上才能参加。你抽个时间去把主治医生考了，我带你参加。国际会议？对，水平比全国会议更高，你能去多学点东西。或许是你去给那些眼高于顶的外国专家上一课。哼，那些人仗着自己是现代医学起源，总是对我们不屑一顾。好，我一定好好表现。陆岩，靠住吃，我一定赢过你。也不知道陆神在全国会议上表现的怎么样。怎么样？你也不看看参会的都是些什么人？全国最好的医生，他还表现呢，不丢脸就不错了。陆源，这次在全国会议上表现不错，你可以上手术台了。什么？表现不错？对，医院1个月没查出来的病，他7分钟就确诊了寒虫病。我靠，陆神你太帅了！不止，市人民医院的李院长有颈动脉夹层，陆渊看一眼就定了。今儿早上班全是跟我打招呼。再这么下去，省医院都要变成你陆渊的天下了。我要去抢救个病人，这里你看着。吴主任，吴主任，这里有个病人需要转运。吴主任在抢救，什么情况？陆渊，你在也行。这个病人是胃癌晚期。医生，给他插管，给他上最好的药，花多少钱都行，不能让别人觉得我不孝。吴主任不在，那就你来抢救吧。他这么年轻能行吗？你去网上搜搜陆渊的名头，他要是不行，就没人行了。别救命！求命！陆医生，我知道你医术高明，不管用什么办法，切开插管进 ICU， 都要救我爸。家属外面等，来，1、2。准备插管，快！出去，用好药，插管，多少钱我都出。把你父亲的生命拽到只剩10几分钟了，都别起来。陆渊，怎么手抖了？病人可还在床上躺着呢，你不动手是想耽误救治时机？陆渊，你在干什么？这要是被通告了，你的医生生涯就完了。给他止痛。你说什么？晚期胃癌全身转移，你我都清楚。插管除了无休止痛苦，改变不了任何结局。让他走得有尊严一点吧。哼，陆渊，你自己把机会送上门的，这次不用我出手，家属那边就能让你吃不了兜着走。谢谢你，医生。我早就不想活了。走，时间0点23分。我爸呢？
对不起，我们尽力了。尽力！我在外面都听到了，监控没响几下，你们就停了。你父亲胃癌晚期，全身转移，他自己说不想活了。你少狡辩！我爸怎么可能不想活？你给我等着！不好了，陆神，网上好多喷子在黑你。大家看看这个穿白大褂的畜生，我爸吐血他不管，活活把人熬死。省医院陆渊，他就是个杀人犯。这什么医生啊？有没有医德？这个陆渊不是收红包被停诊了吗？怎么还跑去省医院了？我靠，必须人肉网暴！现在还有人带节奏说你以前诊出来的病例都是抢的同科室医生的功劳。院办打了5个电话了，卫生局也在问。吴老师，我没有做错。见死不救你还没错，你对得起你身上这身白大褂吗？吴主任，你该不会包庇这种人？我给爷爷打电话，让他帮陆渊解释。你先停职一段时间，等风头过了再回来。好。陆渊，这件事闹得全网皆知，看你怎么翻身。孙强，可以过来。哟，这不是我们的神医吗？才从市里转到省医院就凉了啊！哈哈哈哈。知道孙强那视频谁帮他推的吗？我、热搜、水军、带节奏的同事，全是我的人。我当然知道，你就不怕查出来？查？哈哈哈哈！网友只信他们想信的。你一个见死不救的畜生，谁会帮你说话？家人们，看到了吗？就是这个畜生！我爸吐血的见死不救，今天我要替我爸讨个公道！砸死他！这种医生就该被开除。省医院包庇杀人犯，你还我爸命来！我操，那不是韩继生院士吗？中国工程院的。沈万山，万山集团董事长，首富怎么来了？那个坐轮椅的是李明启吧？市人民医院院长。这么多人给他撑腰，这群人来干嘛的？给陆渊站台的？你们是不是跟他一伙的？就是有你们这些权贵庇护，这种见死不救的畜生才得不到惩罚。官官相护，有钱人帮有钱人。我儿子沈浩半夜心梗猝死，是陆渊在路边把他从鬼门关拉回来。你说他见死不救？我市人民医院院长，颈动脉夹层。当天要不是陆渊坚持让我查体，我已经死在会场了。我女儿然然脑肿瘤，
那么多专家没看出来是陆渊一眼就诊，他抢谁的功劳了？我操，救过这么多人！那个沈浩我知道，万山集团公子。李明启中风的事上过新闻啊。那又怎样？你们说的这些，谁知道是不是他抢的别的医生的功劳？我是记者，你说的那些抢功劳的病例，每一篇报道都是我亲自跟的，就是陆渊一个人诊出来的。需要我把采访记录和原始资料全部公开吗？这个记者叫沈云，确实是省电视台的。看来真是被带节奏了。那我爸呢？我爸吐血他见死不救，这是事实。这是抢救室的监控录像，你父亲亲口说我不想活了。我操，是老人自己不想活了。孙强这不是碰瓷吗？自己爹不想治，赖医生。你父亲胃癌晚期，全身转移，多活1秒都是折磨。你只顾着自己孝子的名头，他亲口说不想活了，你听不见吗？我，就算这些是真的，但你收红包了，你就是没有医德。陆渊收红包的事儿，是周远让人假装病人家属，把钱塞到陆渊白大褂里，再举报的。你们有什么证据？这是调查报告。我靠，大反转！原来是同行陷害，太恶毒了。从市医院到省医院，你买通评委，买水军，买热搜，雇人诬陷我，你以为能瞒一辈子？你从昨天到现在的所作所为，我全都取证。我们法院见。是周远让我干的，他说事成之后给我200万。周远是吧？我公司的法务部会联系你。这么准，背景挺硬吧？就看你的背景硬不硬得过万山集团了。你在医疗行业，别想再找到一份工作。你说过，网友只信他们想信的，现在你信了吗？完了，大快人心！陆渊太牛了，粉了粉了！谢谢各位。行了，事情处理完了，抓紧时间去考主治，参加国际会议。是7月份的国际医疗研讨会吗？我一定要蹲守直播，加一。你就这么来了？不然呢？带2本没翻过的书给自己壮胆。对了，谢了，要不是你把韩院士喊来，我昨天没那么容易脱身。不客气。我还以为你会巴不得我被停职，然后让韩院士带你一个人去国际会议呢。我是想赢你，但要堂堂正正的赢。行，我等你。听说了吗？今天主考官是省人民医院的张铁山。那个大魔王，听说他最喜欢施压，专挑你紧张的时候挖坑。不止，他还会设置陷阱题，去年被他考过了好几个。张老师是我带教，他什么套路我不知道。今天的题我闭着眼都能过。我操，陆渊来了！就是昨天直播那个。那他来了，第一还有我们什么事儿啊？哼，第一肯定是我的，看我等会儿怎么打脸你这个所谓的天才。第一组，张铁山组，陆渊、韩直、王培、李欣怡、陈浩，跟我走。分到张老师的组，天助我也。想靠指南得分的可以走了。我的题没在指南里，等会儿你们逐个上前盲抽病历卡，
我只给你们最基础的病因，谁能查出病因并稳住机器的数值，谁就拿分。想拿高分也可以，抢别人的题，答对了分是你的。如果下错了遗嘱，你可以准备明年的补考了。谁先来？我来。我60多岁了，透析10年了，前2天感冒没去，今天胸闷气短不舒服。张老师给我放水放得太明显了，急性心肌梗死，这个病例我们昨天才看完。有这么简单吗？我还漏掉了什么？这什么天才？看着也不过如此。急性心肌梗死，立即给予双重抗丝小板聚集，准备冠脉造影手术。你的病人死了。什么？不可能！张老师，这个病例我才跟过。时间还没到，还有要作答的吗？这就是急性心肌梗死啊，怎么会错？糟了，这题也太难了吧，我肯定够不了了。陆渊也没想出来，我还有时间。我漏掉了什么信息呢？有了，病人有尿毒症，不能忘记这个大前提。是重度高钾血症，需要静脉推注葡萄糖酸钙。大错特错，这明显是心脏有问题。答对了。就慢了一步。不可能，这不可能是高度高钾血症，心电图明明是急性心梗，他明明错了。你忘了他有尿毒症吗？陆渊是吧？你来。刚刚是你运气好，这次一定要答对。医生，我这条腿不知道怎么又红又肿又痛，还有好多水泡，烫得不行。太典型了，下肢单独，蜂窝质炎，在急诊科和皮肤科，这种病几乎每天都能遇到。这是普通的单独啊，考点究竟藏在哪儿？你小腿的疼痛程度具体是怎样的？感觉有东西在肉里撕咬，有些地方很麻。高度怀疑食肉菌感染，需要立刻切开右腿，必要时需截肢保命。这跨度也太大了，从一个挂水就能好的皮肤病，变成了要高位截肢的感染。你在开玩笑吗？说切腿就切腿，你以为病人是块猪肉啊？凭什么？他喊了2声疼，你就敢直接在一个活人的好腿上拉一刀？你准备好在医调委的听证会上写一辈子检讨了吗？张老师，急诊科最重要的是保命。如果病人没事，最多只是流到疤；但如果是食肉菌，病人最好的结果也要失去一条腿。我宁愿被病人投诉，也不愿意让他承受更严重的后果。我很庆幸有你这种医术高明、又一心为病人的医生。陆渊，你确实和传闻中的一样厉害，我不该对你有看法。啊？你是？我把他当了一整天的假想敌，人家压根儿不知道我是谁。陆渊，高血钾症那道题，你什么时候想出来的？一开始我想了很久，不可能，永远也比不过你。不是客气，我从小接受最精英的医学教育，每一步都踩在最优路径上。但你不一样，你那种对病情的直觉、对风险的判断，我学不来。不过我也要谢谢你，有你在前面，我才不敢停下来。以后多多指教，一起跑。宿主提前通过主治医师考试，破格奖励将医术提升至副主任医师级，病情将会直接提示。副主任医师级，这下国际会议更有把握了。我请。
陆医生，打开看看。恭喜你成为主治医师，以后签字的时候别再用你那支漏墨的旧笔了。谢谢，我也有东西给你。也不知道你喜不喜欢。上周去省里开会，在商场看到觉得很配你的气质，就顺手买了。我很喜欢。好看吗？这1个月工资花的值。Spending so much money on a pair of fizz rings, this Chinese doctor is really romantic. No money, but still put on airs. Yeah, and their medical skills aren't a match for ours. At tomorrow's Guaji conference, we'll outshine them thoroughly. Gentlemen, you seem to have an in-depth understanding to Chinese medical care. 不过你们可能忽略了一个事实，看病问诊靠的不是嘴皮子功夫。明天的国际研讨会，我会赢过你们所有人，让你们知道华国医术的水平。你也是明天要参加国际会议的医生。如果几位对华国医生的专业能力还有疑义，欢迎明天提出报告。我们明天会场见。陆医生，你刚刚太帅了。我只是说实话。阿杰，你怎么了？你别吓我！我们是医生，请退后，不要围过来。西餐厅里太闷，他喝过酒，可能是血管迷走性晕厥，把腿抬。先平躺，叫救护车，等急救人员来。不行，来不及了，他根本不是昏厥，你们这是在害他。你说什么？他怎么可能不是晕厥？胡说八道！继续打电话。快打120，求求你们快叫救护车！他是张力性气胸，根本来不及等救护车。张力性气胸，你仔细看看，张力性气胸的癫痫之症他一个都没有，你凭什么一口咬定？谁说没？你们在说什么？现在到底要怎么办？别急，你是？我叫沈云，是省电台的记者。他是我男朋友，前段时间很出名的陆渊，他救过很多人。原来是他，陆医生，请你救救他。这位女士，恕我直言，这位陆医生这么年轻，医术没有保障，你确定要把爱人的命交给他？我们是霓虹国和米国极为重症领域的专家，他的诊断完全是错的。是啊，你爱人的情况必须等急救车在吴军手术室里抢救。现在这个人的建议会害死你的爱人。我信他。你疯了！陆医生，请动手。无药可救。好，固执的华国人，我等着看你后悔。有急救箱吗？有碘伏和纱布。不够，拿一把刀来，再给我一根吸管，越硬越好。还有一瓶高浓度烈酒，度数越高越好。你疯了！没有影像学支持，没有无菌条件，在这里随便用一把刀切开他的胸腔，这是刑事级别的医疗事故。等影像学出来，他已经脑缺氧了。竟然真的是气胸！拯救濒死病人成功，急诊经验碎片成疑，急诊经验进度加速升级中，请宿主为成为主任医师继续努力哦。这个病要是都治不好，我还升级什么主任医师？这不可能！没有影像学，没有无菌条件，他怎么可能成功？
但他对。你这急救做的太完美了，或许麻烦你们。陆医生，谢谢你，谢谢你救了他。沈记者，也谢谢你，要不是你帮我拿主意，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真的太谢谢你和你男朋友了。那个，你们快去医院吧，他会没事的。我做了9年急诊，从来没见过有人用餐刀做张力性吸胸减压。哼，就是一个气胸减压手术而已，你还真被他吓到了。你的临床判断和专业能力确实远超我的预期。明天的国际研讨会上，咱们走着瞧。我会彻底让你们知道华国医生的厉害。医生，真是太感谢您了！今晚这顿饭免单，不，以后您来我们这儿永远免单。不用，正常结账就行。那不行，今晚不是您，我们店就摊上大事了。这样，你们的牛排都凉透了，我让我们主厨给您和您女朋友再做一份。太厉害了！那刀下去的时候，我以为要出人命了。对啊，不仅厉害，还有职业操守，休息日都愿意冒着风险给病人手术。这是我们甜品师现做的，祝二位长长久久。哇，两个人真的好般配啊！这不结婚真说不过去了。沈云，我之前只是一个没背景的规培生，连明天能不能留在医院都不知道，我不敢给你任何承诺。但如今我升了主治，我觉得我有资格可以给你更好的生活。你愿不愿意真的跟我试一试？你可以先让我试岗，觉得我合格那天再给我转正。好。大家好，国际极危重症医学研讨会即将开始，我是记者沈云。欢迎各位远道而来。第8届国际极危病症医学研讨会现在正式开始。首先，有请高桥先生上台分享病例。这是我院上周收治的一例疑难病例，一家3口因吃了路边摊同时发病，症状高度类似，符合食物中毒的典型暴露史。但奇怪的是，我们想到的每一种可能性病情，化验单上都写了正常。今天把这份病例拿出来，是想看看在座有没有人能想到我们没想到的东西。这个病例确实棘手。我们遇到过类似的情况，最终确诊为家族性急性间下性扁平症，诱因可能是饮酒或药物。高桥教授，这份病例你们自己肯定已经复盘过很多次了，常规思路恐怕在座各位都能想到。但既然你们始终没找到答案，说明真正的病因不在常规思路里。我想听听年轻人的看法。陆渊，你来说说。不是遗传性不灵症，又是他！你凭什么说我不是遗传性避灵症？如果是遗传性避灵症，3个人的症状表现应该基本一致，但在这份病例里，小女孩和父母的症状不一致，这说明存在外在的不均匀的暴露。患者从没表示他们有外部接触性的致病源。我要求和3位患者直接视频通话。
病历上记载，小女孩呕吐的时候有异味，这很有可能涉及到病源，我必须当面问清楚，请让我跟患者视频通话。你说的这些都只是你的猜测，凭什么你要视频通话就通话？高桥教授，一份查不出病因的病例，多一个人问，就多一条路。既然台下有人提出不同的诊断思路，又是你手上没有排除过的方向，让他试试，对你没有损失。接通视频吧，通声可以。医生你好，磷化铵中毒，他从哪儿接触的磷化铵？你女儿食物中毒前吃了什么，喝了什么，事无巨细都告诉我。吃了烤肉串、金针菇，还有这些基础信息我们入院时反复核实过，所有进食种类都已排除。陆医生，你在浪费所有人时间。还以为有什么高见，原来就是从头问一遍我们问过的东西。你能告诉我，那个摊位周围有什么吗？周围好像旁边有个废品回收厂。你们吃饭中途，你女儿有没有离开过摊位，去过别的地方？中间她要上厕所，我带她出去过。去厕所期间，她有没有接触什么东西？当时我们路过那个废品站的时候，她没走稳，摔了一下，手按进了一滩灰白色的泥水里。我用纸巾给她擦了擦。医生，这有什么问题吗？擦完后，她是不是用手抓着吃了东西？是，她用手抓着吃了肉串，她还抓了几根金针菇喂给我和我老公。是接触性的。那滩灰白色的泥水，很可能是有人违规丢弃了工业废物磷化铝。当时小女孩的手沾到了粉末，指尖擦不干净，她的父母接触剂量小，所以才只有消化道症状。证据呢？你可以现在就打电话给检验科。别喝！快阻止他喝水！把他侧过来，侧躺，别让他咬到舌头。高桥教授，立刻连人上 CRTT 血液出发，现在打电话让 ICU 准备透析。连父母一起，让他父母也进抢救室，快！照他说的做，送他们进抢救室。连父母一起，让他父母也进抢救室，快！照他说的做，送他们进抢救室。3名患者生命体征平稳，血液净化完成，均已脱离危险。检验区电话刚才也打过来了，磷化气代谢物确实是阳性。陆医生，你是对的，我错了。
高桥先生言重了，这件事没有对错之分，我们都是同一个目的，那就是希望病人恢复健康。恭喜宿主一次拯救3个病人，并获得全球医生的认可，医术破格晋升为主任医师。1年时间，我竟然就成为主任医师了，我简直太牛了！宿主再接再厉，必能创造医学界的辉煌。藏什么我都看到了。陆主任，你现在是网红了，你知道吗？咱们医院官微涨了50万粉，全是因为你。姐夫，这边。云云说：“今天你正式升主任，我们来接你庆祝。”饭菜都做好了，咱们回家。想什么呢？想这条路还很长，那就慢慢走。行医之路永无止境，宿主的下一例患者正在某处等着你。